Hello， 欢迎来到每日模组合成器。今天我继续用访问来蹭每天的内容。今天难得访问到大旺，大旺多久没见了？四年。我上次见你就是 Module 的场，对不对？在小剧场，孤岭街小剧场。对，在一七，反正那时候就是那个的侯辉 Bugman 跟那个有一个那个。John Drone， 那个 Crawling with Heart 的那个 John Drone。那你为什么突然又办了 Module 的场？市政局问我，然后我就想，就是想要提一个，就是 Module， 因为其实我发现，就是最近这几年台湾的 Module 社群，其实就是因为大家可以直接跟厂商订购，想要的模组。然后还有包括就是最近这几年，就是台湾自也开始出现一些自制模组的一些人出，就是一些社群什么的出来。嗯，不管说社群至少个人，所以我在想，就是我想要大概就是了解一下，包括实体或者是虚拟，类似像 PCB Rack 那些的使用者的族群，现在已经到达一个什么样的程度，而且就是。而且如果他们做出来的东西如果是跟比较属于那种舞曲跳舞的音乐没有关系的话，就会到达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那个境界。虽然台湾现在已经开始有些或者是有一些地方有一些技术规格什么，他们已经开始在朝向就是多声道，或者是类似像环绕音响，多声道或环绕音响这几个方向去前进。可是我是在想的话，就是可能就是以如果是以这种两声道的话，就是光是就那声音它那种就是很单纯的信号，它那个质地在变化上面，就是思考上面有没有什么比较有突破的地方，大致了解一下。对，好，那你有期待今天的活动是怎样进行？我刚刚听海婷说你们会一起发出声音吗？对，就是我跟海婷，就是他发出他的声音，我发出我的声音，然后我们就互相听，用耳朵听，然后就是决定自己要加什么进去，自己拿掉什么，如果人家加了什么，就是怎么样去衬托他的反应出来。对，是 back to back， 所以你们不会有 solo 的时候吗？还是会有，就是会有 solo。是不是要开始？好，那我们等一下讲完再继续。